考考你蔬菜的原产地哈，生菜、罗马、茄子、印度、番茄、墨西哥、胡萝卜、欧洲、菠菜、伊朗、洋葱、中东、土豆、南美洲、辣椒、墨西哥、黄瓜、印度、芹菜、地中海沿岸、豌豆、古波斯。我们中国有什么菜？白菜呀，韭菜呀，香椿呀，大葱啊。我知道一个猕猴桃。